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夜晚三点半的孟婆。今天给大家带来一部泰国恐怖悬疑片《凌晨三点鬼三惊》。本片主要讲述了三个故事：发如雪、阴阳关和打卡中。电影刚开始时，第一篇故事是鬼发，一家假发店中全部都是假发。小美接到父母的电话，让姐姐小蜜接了电话。小美正要拿去小蜜不穿的衣服，但小蜜不同意她穿自己的衣服。小美在给大妈钱时，那只狗看到袋子里的头发一直在动，小美挺喜欢那些头发，为它们梳洗清理。黑暗中有一双手伸向她，但转眼间不见了。小蜜接了个电话就离开店里，店里只剩下小美一个人。小美在洗手间遇到诡异的事情，惊醒过来，原来是场梦。醒来之后，看到小蜜带回家三个朋友，小美虽然不乐意，但也只能任由他们。楼上的四人在讲鬼故事，下去拿酒时，阿年动了小美带回来的假发，而楼顶的音乐声很大，小美很生气，小蜜和小美争吵了起来。阿年回去放假发时遇害，剩下的四人很害怕。假发店的门锁上，钥匙断在里面，小组去找工具，见到那个鬼被杀死了。帮去顶楼求救时也被杀死，小美被关进锅炉房中，温度在升高，玻璃破裂。小蜜救小美时被冲了出去，爸妈回到家中见到的只有小美，小蜜则被破裂的玻璃扎进了腹中。下一个是阴阳关，一栋别墅中只有一个医生和一位青年。青年原本想掀开新娘的白棺木，但被医生制止住了。那对夫妻在结婚前一周死于非命，医生离开别墅，别墅中只有青年自己。青年在房间中吃了饭，还是忍不住去打开了白色棺木，有个东西钻进女子的裙中。青年想掀开看看，但黑色棺木动了一下，他就停止了动作。房间中，他把女子搬了出来，给女子缝伤口，而女子最终把青年永久地封在了棺木中。最后一个是打卡中，公司里的人员在加班，小迪和阿波，凯仁和阿迪。阿迪在房间中看到冰箱在动，以为是凯仁，而冰箱里出现一个女鬼，阿迪被吓得跑了出去。其实这是小迪、凯仁、阿波的恶作剧。阿迪将计就计，假装被吓到没有了呼吸，之后凯仁也把自己吊起来吓他们。阿波和小迪被凯仁、阿迪连番捉弄，最后凯仁和阿迪进电梯看到了阿波和小迪，其实在12点时就跌下楼梯死了。他们和鬼魂玩了恶作剧，凯仁和阿迪坠落电梯。好了，今天的电影到这里也就结束了。如需获取所解说的电影资源，请微信搜索公众号夜晚三点半，回复电影名称即可。